这家伙，我爷爷都不认识我了。爷爷，嗯我是谁呀？嗯，我是谁呀？我是谁呀？不认识我了，一会儿认识，一会儿不认识。刚才说我是表弟，这家伙，阿尔兹海默症、老年痴呆，这2年一点一点重了。哎，一会儿糊涂，一会儿清楚，老小孩似的。这晚上都往出跑，都得往出追。看这老人啊，哎呀，我们一定要注意啊！老人这个年纪了，我也93了，想他身体还好一些，或者有些老人70多、80多，那怎么办呢？第一个是吃什么呢？多吃这种优质的蛋白质，这个奶呀、鸡蛋呀，还有这个瘦肉啊，这个真的让老人要多吃。蛋白质瘦了够了足了，抵抗力好的就少生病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像现在是冬天了，然后我爷爷穿的也比较厚，冬天了，冷一定要记住啊！只要说老人咳嗽了、感冒了、发烧了，特别是一咳嗽，哎，一感冒，这个会儿呢就赶紧要带去医院了，因为很多老人呢，他其实的心脏还有他的肺的功能就不是特别好了，赶紧去医院早点治，哎，大多数啊恢复的特别快。那你要去晚了呢，他就干啥去呢？我瞅瞅，要床上去我瞅瞅，啊。要去晚了呢，有可能就会导致严重的心衰或者说呼衰出现了。还一个就是啊，别觉得一换季了之后就是要盲目的输液，这输液过多，其实一个是过敏，一个是心衰，还有一个是什么呢？其实对血管也不好。就有病治病，没病呢，其实我们不需要这种用药或者输液去预防疾病。爷爷，这是啊，乐一个，乐一个，都健健康康的啊。你也乐，你也笑一个，红红，大侄子，老爷子。